各位老师、各位朋友，大家午安。因为我们还有线上直播哈、有些线上的朋友也在等着啊，所以我们就准时开始啊。非常欢迎大家今天光临胡克敏纪念馆来参观这个花器勋人展啊，胡克敏老师的一个纪念展。我们这个展览定名为花器勋人啊，除了它这个表面的含义啊，就是花的这个熏香令人陶醉啊，除了这个意思之外啊，这个熏呢，它还包含有熏陶啊、熏染、熏玉这个具有教育的含义啊，所以我们这个展览是特别彰显的胡克敏老师他在教育方面的这种诸多的功劳和贡献。我们这次还特别你看配合展览，我们出版了两本书，其中主要一本是胡克敏老师的刻图画稿啊，这个刻图画稿就是老师当年的教材，胡老师他把他平常示范各种的花卉啊、花鸟啊、翎毛啊这些画法，这些画稿呢分发给学生来临摹学习。那这些画稿呢，保存了30多年，现在也同时展出啊。各位在现在胡克敏纪念馆看到的都是成品啊，完成的作品。那画稿展出是在旁边巷子，隔一巷之隔的长歌艺术，同时展出这些刻图的画稿啊，非常的精彩，跟作品啊这个原作一样的好看。大家待会有空的话，就是结束之后过去里面欣赏一下啊。那这些画稿是给谁使用的？就是他的学生们啊。当年使用这些画稿很多学生今年都在做啊。那老师那时候的学生桃李满天下，有的在学校，有的在他家里的画室啊跟他学习啊。比如说今天我们邀请来主讲的苏峰南老师，就是他，就是胡老师当年在，当时是国艺专，好像台艺大，那时候在坐堂下的学生，后来这些坐下的学生都各个成了大器，像苏老师后来变成，台艺大书画系的主任，啊，研究所的所长，啊，是国内这个闻名遐迩的大画家。那他是他的学生们当中，应该是最著名啊、最有代表性的一位学生啊。我们今天特别请他来介绍胡老师他的这种绘画成就啊。我们看这些墙上画的画，都是胡老师这个水墨的精品啊，都是典范型的佳作。可是对我们外行人来看，是这个。只知道它好，那好在哪里我们说不明白了啊。就是要我们今天特别请苏峰南老师，他是一个实践了几十年的这样一个画家，他来分析胡老师的水墨绘画。他定的题目叫水墨花卉的特质啊，我们待会来听他告诉我们怎么欣赏胡老师的绘画。那当然在苏老师演讲之前啊，我们另外邀请了几位就是老师的学生，不只是在学校的，老师有些在家里面教的学生啊，也都很有成就啊。像我们现在各位所在的胡克敏纪念馆的馆长啊，就是建立这样的纪念馆的李中华李馆长，他就是胡老师在家里画室里面调教出来的一个得意门生啊。那他跟老师的关系情同父女啊，那帮老师做了好多事啊，不止生前帮他做处理大大小小的事，老师身后隔了30多年了，他还帮老师办画展、出画册。建立专属的网页啊，还租下这样一个大地方来
来做常设的伯克尼纪念馆。那他是什么样的心情，什么样的机缘会做这些事？我们今天首先来请这样的一位不寻常的学生啊，吴老师一个很特殊的学生李中华李馆长来跟我们说几句话。各位来宾，谢谢你们今天莅临这个伯克尼纪念馆。那谢谢苏老师特别来帮我们做示范，还有薛老师、慧茹小姐。那大家非常欢迎你们以后还要常常来，因为很多人问我为什么要成立这个纪念馆。那我想，最主要的目的是，老师的东西绝对不能让它糟蹋了。我觉得，像现在以我的年龄，我希望最后还要做的事情就是公益传承。我要把老师的东西想尽办法能够把它传承下去。好，所以我们最近，当然也是运气好，碰到了就是在机缘下面呢，跟长歌合作了很多次。那这一次我们印了的书本呢，将来会分发一些图书馆，让他们现在已经在联络中，让他们能够让很多的人能够用这些东西来学习他们的那这个胡老师的这个他是水墨绘画的大师嘛，所以呢他的笔去墨韵跟水法，那这个东西来讲，水法他用的非常好，所以他的笔去墨韵都根据这个水法能够发展的淋漓透彻。那我想老师的这些介绍我也不用多讲了，大家在各种新闻各种大师都已经讲过了。我就再讲一点，就是张大千大师曾经称赞老师的画，他说张德他画的画都是水水的，真漂亮。那下面就请那个上面张德再讲。谢谢庄华姐啊，谢谢这个李馆长啊，他今天之所以能够有这样的纪念馆，有今天这样的展览啊，在这边一起来追念胡老师，他的人格、他的人格风范，还有他的艺术造诣，都是归功于庄华姐啊。那像李中华这样的学生啊，是在胡老师画室里面的学生啊，这样的学生不止他啊，是德育的学生，还有像接下来我们要邀请这位屈仲梅屈老师啊，也是当年受教于胡老师多年了，历经好多阶段，然后他呢不像中华姐啊，中华姐她后来因为忙于其他事情了，就割下了画笔。可是屈老师他没有，从当年跟着老师学画一直到现在，他仍然开班授徒。他现在是叫做莱青画室的老师啊，负责人。那他到现在还在传授胡老师的笔墨功力啊，在开枝散叶，一直在教育下一代的那个这些画家。那我们现在就邀请屈仲梅老师来谈一谈他心中的胡老师。各位来宾、各位学长、各位好朋友，大家午安。午安。午安。我是在上一个甲辰年，就是60年以前的甲辰年，认识老师的，跟老师学画。大家都知道我的年龄了。那个时候，就是历史博物馆刚开幕没有大概就一两年，就民国53年的时候，中国化学会美术研究班啊，中国化学会美术研究班刚刚成立，那个时候老师就担任那个画班里面的第一任老师，那个时候我记得好像是18岁以上的都可以报名，那时候刚好那个年纪，那我看了报纸广告，我就赶快去报。
况嘛。我看了第一次看老师的时候呢，他就五十出头，非常的温文儒雅，引起风发。那老师是第一届，那边第一届，他那个时候还分第一期、第二期、第三期。那我是第一期跟老师去报名的，好像当时有傅建夫老师，但是我想苏老师大概也可能有参加那个画班吧，还是那个时候你已经画很好了，没有需要学。那个傅老师是教山水画，郭老师是教花鸟画，还有陈南成老师、其他老师很多老师。我印象很深刻的时候是那个余君直教授啊，他在教中国美术史。那个时候我因为还年轻嘛，所以虽然听不懂，可是我很喜欢听那些老师他们上课，他们讲的东西，对我来说是虽然年纪很轻，但是很早就开始接受中国传统的绘画、中国艺术。在上课的时候，我记得老师一开始就教我们四君子，教四君子就梅兰竹菊嘛。那我看老师画画，好像他每一笔一笔从来不改不描，不叠色，也不积墨，他是一气呵成，行云流水，所以我就好佩服老师啊。那我就很认真，因为我那时候年纪最小，那些同班同学有的都大哥大姐啊、叔叔伯伯啊什么的，我就被挤在后面。后来老师说：“小妹妹，你到前面来，到前面来，你看你自己看看老师拿笔怎么画怎么画。”那我就好认真，好认真。那个时候因为没有手机嘛，也没有拍照，就目不暇接的就看老师，很认真看老师画。后来四君子画完之后呢，老师一面画一面会讲为什么要画四君子哈。老师说我们这个中国的绘画是把大自然的植物跟动物这些草丛都把它人物化，都把它精神化，就是说我们画这个东西不只是画它们造型，是画它们的精神，跟好像跟我们人类君子有些哪些共通点啊，像兰花就是什么代表风骨幽兰呐，啊风骨传香啊，那竹子呢就代表虚心啊，节节高升啊，就老师就讲这些东西，那我们就听得很能吸收。后来我第一次看老师画墨牡丹的时候，我觉得太神奇了，什么就这么十几笔哦，就是一朵花，虽然是墨，虽然是黑的墨，但是呢那个花的层次感呢，那个水分呢，就觉得活生生的一朵花在那个地方，所以我就真的是每次上课的时候都很开心，两个小时我觉得很快就过去了。这样子一年很快就过去了。后来就换了那个老师，就换成陈丹成老师啊、林先进老师啊。那我虽然有继续跟他们那些老师学，但是我心目中一直我最爱的就是吴老师的画，所以我一直想说跟吴老师学画。那可是也那个时候也不知道吴老师在哪里哈。后来几年之后，我考上国立专了。那我被分发到，因为大概分数不够吧，我被分发到美工科。那到美工科之后，我就很开心，我说，哎，我可以去找胡老师画画了，那胡老师可以来教我们了。我一打听，美工科一年级、二年级没有国画课，他只有设计哈，没有国画课。那怎么办呢？后来我就去找我们的施瑞峰施主任，我就说，我说施教授，我想转系啊，我想转到国画系去。我对这个设计没兴趣哦，施教授就说你不能转系，这样好了，你那么喜欢画国画，很简单嘛，我帮你介绍你们的学长，三年级的美术系三年级学长黄冠南你们学长，我跟他打个招呼，你就每个礼拜去跟黄冠南借画稿哈，借胡老师画稿，你就可以画画了。我就哎，我这样也好，很开心。后来我就每个礼拜一就跟黄冠南去借画稿，他很 nice， 他对我借给我好几张哈，那我就每天在家里晚上画画都画头版啊，每个礼拜我就又去换画稿，可是我就觉得我画看画稿画画呢，好像有些东西我不明白，那个我有的东西画不好，永远画不好，就是说进步的不够快啊，那我就很着急，我说没有老师教我光画看画稿画也不行。后来我正在担心的时候，后来心想事成。我们家一个邻居啊，就是一个胡妈妈，她是当时是她是虎心鱼的学生，她最近她也在跟胡老师学画，她
他有时候到我们家来，一看我这画画，说：“哎，你怎么画胡老师的画？你是跟胡老师学画吗？”我说：“不是，我说我是这是画稿是借来的。”我说：“我很想跟胡老师画画。”那个我妈妈说：“我带你去，我是他的好朋友。”他说：“我带你到胡老师家去，你喜欢我去带你去拜师。”很快两三天之后，然后我妈妈就带我去老师家。去老师家，我一看老师，我就跟老师鞠躬，我说：“老师，我说我以前跟您学过画。”老师居然认识我，我说：“哎，他说你是那个以前好像你是那个画班里面年纪最小的那个小美眉吧？”我说：“对，老师还记得我。”哦，非常开心。老师说：“对。”然后这他就说：“那你因为你现在一专念书的话，你可能白天没有时间来上课。”他说：“我现在礼拜六那个。”课都排满了，学生很多，所以我帮你开一个班，就是礼拜三晚上7点到9点哈，你就到我家来画画，一对一哦，我很幸运，老师一对一，老师就一对一教我，那我就在老师家里画了，大概画了2年哈，这是第二个阶段。那第二个阶段的时候，因为我年纪比较大一点，我就比较敢问问题，我很多问题我不懂的，我就敢问老师，我说老师啊。我说张大千画荷花，他都是画，他画很多残叶，就是荷花叶都是残破的，他的花瓣就是好像只剩2个花瓣了，就是画那种残叶。我说为什么老师的荷花都是画的，花那个花都是很新鲜的，花苞啊，刚盛开的花呀，那叶子都是圆圆的啊。那我就问老师，老师说又没经过长乐未央这句话。我说老师有写过长乐未央那个瓦当，我说但我不懂什么叫未央。老师说未央啊，就是一天24小时，凌晨12点到中午12点那一半的时间就是未央啊，上午是未央，到下午呢就是到了下午嘛。那我画的花呢都是画未央，都是画那个青春的小青春年少的花，含苞待放到这刚开始初放的花，我觉得生命的这个起始哦，感觉上给人一种振奋的那种感觉，就是我喜欢。你看老师所有的画都是很新鲜的，然后活生生的，然后有水分的哈，就像是正在开放的那种花朵，正在吐露芬芳的那种花朵。他说因为我喜欢画，我喜欢，好青春永驻的意思哈，那。哎，对，老师画好像不管花水果都是那种很鲜艳、很新鲜的，刚刚开放的哦。我就讲，我说我懂了。我说老师，你在画荷花的时候，你常提两句诗句哦。那两句诗句好像是，我记得是说“土堂莫显西风入，留骨烧人旧衣”。我说是就这个意思啊。我说哎，你的丫头对了，你说对了，这样子。我就又懂一点。后来呢，后来又 有一次老师在历史博物馆开画展，那我们去看画展，然后很多人就说老师的话有金石气啊。他说很多人说老师的话有金石气，我说什么叫金石气啊？我说是不是老师那个去朝清洞里面有石头啊，有画那个铜鼎啊，那是不是就是金石气？我说不是。我说青铜器的金石器的意思是说我的笔墨有金石味啊。那我说什么叫笔墨有金石味？老师说你有没有看过故宫博物院的那个青铜器啊？有很多铭文嘛。我说我看过。他说那个经文就是取求篆于金，那个就是金石味的一种。然后呢，我说那石呢？他说老师说你有没有看过，你有没有写过魏碑啊，写过碑帖啊？我说我写过一两本碑帖，他说那个石头刻的那个石刻，那就是石啊，求立于石。他说金石贵，就是你的画的笔触里面有这个书法，以书入画的这个方法，就是金石器。他说我在年轻的时候，我去拜访过那个吴昌硕先生，我在吴昌硕先生看过几次，看过他画画。那吴昌硕他就是以书入画。吴昌硕是年轻的时候，他是科篆科写书法，然后到50岁之后，他才画画。所以那吴昌硕的话呢，就是金石味很重。那我那个时候有去跟那个我在
那我跟朱文运先生学画的时候，朱文运的画派就是金石系的画派，所以我受他的影响哦。啊，然后老师又说，朱若山先生教我篆歌，所以我那个时候就篆歌啊、书法呀、啊、画画一起来。所以人家说我的画有金石气。哦，我说我懂，我懂了。然后后来我又问老师，我说老师，我说我每次画画我都不敢握款，我都不敢写字。我说因为我写的字很丑哦。那个老师就说，我觉得你写的字好像是魏碑，你是不是有练过魏碑啊？我说什么叫魏碑？我说我没有练过魏碑，什么叫魏碑？老师说，哦，他说，那我这样好了，我教你写魏碑哈。然后老师就从他的抽屉里拿出来一本字帖，就是魏碑的字帖。我一看，我说，哎呀，这个字，模模糊糊的都不清楚嘛。我说这怎么写啊？我说也不好看，这个字不好看。老师说字不。是你不懂，所以你说不好看。等你学过一段时间，你就会觉得很好看。哦，你就听我的话，你就回家练就是，你就回家写就是了。我记得那本帖好像是《皱纹墓碑》，好像是《皱纹墓碑》。那我就写了一段，刚开始写很痛苦，不好写，写不像，而且也不好看。那后来写了几个月之后呢，慢慢体会出来了，就是比较会用那个笔了，就感觉到哎。好像，然后我再去落款，哎，真的觉得那个字就是比较好看，感觉上那个字比较稳，比较字稳了，而且那个力度也比较强了。老师，你看吧，对不对？你就是你要练，你要多练。老师，我说老师，那你的字是不是从魏碑出来？老师说，我当然我是篆书经文啊，篆书啊，隶书啊，魏碑我都是有写哦。那我就问老师，我说。为什么画画一定要写字？那是只要落款就行了，为什么一定要写字？老师说画画一定要不但要写字，还读书啊。什么叫书卷气呢？就是你画一个画家要读书要写字，然后你画出来的画才有书卷气，才不会俗气啊，就比较典雅，也有文人气息。那个时候我是似懂非懂嘛，但是我就是我还是算比较用功，就是每个礼拜上课的时候我都。交很多作业啊，老师就说，你用功你就有希望，你不用功你就没有希望哈。那后来过了几年之后，老师又搬到安和路，就在附近的安和路那个双向园，我又继续跟老师去学画。那个时候我已经结婚，生小孩了，然后很忙的时候，但是我还坚持每个礼拜去跟老师学画。那个时候，然后我就觉得，我更体会老师的画的特殊的那个。他的特征跟他的风格跟很多画家的风格不一样，就是老师不但是用水用墨，他的那个他的线条，他的一切，他从行云流水的味道，我就觉得很潇洒，很潇洒，我让我觉得很佩服。每次老师画出来一张画，我都哎，我说哎呀，非常赞叹，非常赞叹。那后来，我就继续画。那后来到八几年的时候，我们就出国了嘛。那出国之后，我还是在国外，我还是继续画画，继续画老师这种风格的画。那现在已经到了这个年纪了，那我不敢说我学到多少，但是我是还是一直怀念老师对我的教导。有的时候我画到某一个程度的时候，我有个瓶颈，觉得好像最近都不进步哈。那个，尤其是构图，我觉得构图是最难的。像用笔、用墨、用色都还行。一到构图的时候，就常常就是觉得画就是不对，就是没有老师画那么漂亮。那但是我就静下来想想，我就又想念老师，想，假如这张画是老师要画的话，他会怎么画？他会怎么构？哎，这样子就有效果。每次画画的时候，想到老师就有效果，就好像老师还在我旁边教我的感觉。所以这个我是觉得老师真的是我的恩师，那他对我教导真的很多。老师说，我问老师，我说老师你那个时候读书你是读些什么书啊？老师说读古书呗。他说我的老师是那个钱明山，那个江南大儒钱明山，他教我很多东西，经史子集啊。他说老师说那个时候年轻嘛，学的东西也很多，然后也有很多杂事，所以也没有很认真的学，但是我还是吸收到那个钱教授的一些。他的一些精髓，所以
他就说，你们画画要写字，还要读书，你们画里面才会有书卷性。所以这一点呢，我是有吸收到。我虽然我的头脑不好，我背书也背不下来。所以每次要画完画要落款的时候，我有时候偶尔会，哎，灵感来了，哎，写一两句还可以看的啊。那有时候想了半天写出来都觉得不够好，那我还得去翻书啊，翻以前的啊画册啊，翻古人的那个临摹古人的写法什么的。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才气问题。书到今生不已时，我觉得我现在继续读书效果也不够好，因为真的是自己的才气有限。但是毕生之力，我还是愿意继续的努力去画画、去写字、去读书，然后传承老师的艺术的这个造诣，把老师的这个绘画的这个成就传承下去给下一代。所以我就开一个小画室，在家里面收一些学生，教他们。啊，有的学生真的是有天分，然后也用功，所以我觉得有点成就感，就是有几个学生蛮优秀的。这就是我今天拉拉扎扎的，不好意思，跟同学朋友们啊，就是长辈们闲闲这样子说一说我的这个学画的一些心得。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屈老师。今天屈老师是佛老师非常钟爱得意的门生之一啊。他今天不仅自己来，他也带了一些他的学生来。我们可以看到一代一代这样子代代相传的这种薪火啊。那就是老师的，就是每一个老师都希望有一些传人啊，就是弟子的成就。弟子的艺术造诣，其实也就是老师在自己创作之外的另外一种成就，啊，像今天吴老师他的学生，好多都成了大器，啊，那个像苏凤南老师去年在国父纪念馆开那个艺海游中那个大展，轰动海内外，啊，那真的是受到大家瞩目，也把吴老师的那样的艺术。隔了一代以后啊，又在发扬光大啊。那在苏老师开展的在前几年啊，我印象很深刻，我在国父纪念馆中山画廊有看到另外一个展览，让我非常惊艳，那是杜登林老师的展览，大家很多人都在点头，应该大家都看过啊。那个展览叫《渊墨人生》，好像是啊，对。渊墨人生展览，哦，让大家非常惊艳，非常精彩，啊，那个展览让我们看到另外一个花鸟大师，啊，那杜克明老师呢，也是胡克明老师的高祖，啊，现在已经将近100岁了，也算是年高德少、技艺卓越的一位花鸟画大师。那去年啊，前年，我们长哥帮胡老师在内湖。一个旧址啊，一个我们这个画廊办了一个展览，叫《只有香如故》啊，吴老师的一个展览。那一次呢，杜登林老师他也来参观，啊，那他那时候坐着轮椅来，啊，是他的女儿杜慧茹推着他轮椅来看这个吴老师的展览，那很感动，那是这样子，好像三代人。在老师的画前相聚一堂，那画面非常动人。我记得那时候推着杜老师的轮椅的那个女儿杜慧茹啊，感动的都掉下眼泪。那今天杜老师没有来啊，因为毕竟年纪大了，那不知道身体状况如何。他的女儿杜慧茹代表父亲来出席啊，他杜慧茹呢算是。现在是国中老师，他也会画画，啊，接受父亲的指导，算是胡老师的再传弟子，啊，胡老师他的艺术造诣就是这样一代一代的传演下来，啊，我们现在就请杜慧茹来跟大家讲一讲他的心情。杜教授，那个李馆长、屈阿姨，还有那个吴社长及。
我今天呢主要是要讲那个我父亲跟胡老师，我称为胡爷爷，他们的一些这个过往啦，哈，一点点。那我不是很清楚所有的细节。那不过还好呢，我在那个民国101年的时候有写过一个论文。那那个论文呢，就是研究我父亲杜登瀛绘画研究，这本里面有很多我父亲他的口述，啊，口述。所以呢，就是里面就可以看到一些脉络。那刚刚吴社长有特别提到说，这个我父亲是胡克明老师的高祖哦。事实上我父亲没有在胡老师的画班里面上过课，但是呢，为什么胡克明老师介绍我父亲的时候都说是他的学生，然后我父亲呢也称胡克明老师为老师哦。但主要呢，就是因为我父亲呢他是那个大陆那边来，就是跟着国军来的。那在那个军中20多年的时间呢，沉潜在军中。那到1970年他退役下来台北的时候呢，刚好是在台北这个地方，所以就碰到很多这个书画界有名的大师哦，然后有这样的一个因缘，然后就跟这些老师们呢，有认识到哈。那胡克明老师，他是65年，民国66年的时候，我父亲才跟他正式的见面。可是事实上，他们的渊源非常非常的久。那在1955年，民国44年的时候，那时候政府刚来台湾没多久嘛，那军人非常的多，大概号称有60万嘛。那这些很多的年轻人，包括我父亲都是20出头这样子，所以呢，在军中呢都就是非常渴望学习。那个军方的国防部呢，也就是利用这个文艺的函授班呢，来提升这些军人们的学子们的这种求学的渴望，对艺术的学习的渴望。那在民国44年的时候呢，成立国防部成立了那个军中艺术函授学校。当时的校长是龙方将军，那三个月为一期，举凡军中呢的那些就是军中的一些会，例如说他开设了什么图案连环画班还有这个图案画班、水彩班。油画班还有国画班。那国画班呢，就是这个空总退役然后到政干学校里面教书的胡克明老师。所以那个消息一在军中呢，还有报纸上呢展开之后啊，很多的人呢都报名据说有3000多个学生都报名。那我父亲也很开心也报名了。那报名的时候呢，那个他们就收到了一份算是讲义吧函授学校的讲义里面有胡老师的一些画稿的图片，然后还有呢那个南齐谢赫六法的这个画论那我父亲拿到之后呢，他很开心等于是他第一次接触这个水墨国画这样的一种学习所以这里面就可以看得到说，为
为什么我父亲后来他到了这个出了社会的时候，他教国画的时候，他也是用画稿。其实很早很早的时候，他就是从那个胡老师的函授学校的这本讲义里面呢，哦，看到了可能就是一种教学的模式吧，哦，那所以呢，哦，他很开心的情况之下，他每一个礼拜呢，他都画一张画，然后寄回去，哦，他期望呢，就我父亲期望呢，哦，老师呢能够批改，能够呢，哦，帮他这个修改，给他一点意见，哦，可是呢，画就是一期下来之后呢，他都没有收到任何的消息，哦，然后因为军中呢，也就是非常的那时候那个经费不是很足够啊，所以呢，好像就是在一期了之后呢，这个也就没有了，就没有。那但是呢，因为在军中哦，有很多的报章刊物。那所以，我父亲呢，其实他在这个军队里面呢，他是会读官，所以他有自己的一个办公室。那他就会去剪报，哦，包括古今中外的一些画片啊、图片啊，还有那个这个理论啊什么的，他都有收集。那其中呢，在我们看到他的这个收集的一个简报里面呢，就看到非常多胡克明老师他在报纸上面，或者是他的一些画片、一些图片，他都把它收集成册这样子哈。那好，那也就是这样子的这种就是也算是老师嘛，对不对？这样也算是老师嘛。哦，虽然没有见到面哈，哦，也是老师。对，所以为什么我父亲呢？哈，就是很多时候呢，他并没有跟某些老师上过课，但是他都尊称对方为老师的原因，就在于呢，我父亲其实有私自的学习，他有私自的学习。哦，看着老师的那个图，他自己研究。哦，那有心得的，哦，有这个。对他有启发的，他都尊称为老师，那在这个为什么会在民国66年的时候才第一次跟胡克明老师见到面呢？这个原因是那个姚梦谷姚老师姚爷爷，我称为姚爷爷，那因为我父亲后来下来到这个台北，决定要当一个艺术家画家的时候，那时候还没有那么大的雄心壮志说自己是艺术家，只是想要教个画混口饭吃这样子哈。那这个在这个过程当中呢，他就认识到了这个教诗词的姚梦谷，姚爷爷。那姚爷爷那时候我记得好像是国大代表，跟美术相关的，是不是？美术教育好像，美术教育相关的国大代表。那所以那姚梦谷姚爷爷的话，就看到我爸爸的话也是非常的，非常的这个鼓励啊哈。那所以那时候大概在民国六十年，民国六十年那段时期，就是我们中华民国还跟世界各国的文化交流非常的密切，所以呢，亦有一些国外的，比如说国家对国家的，或者是城市对城市的，或者是学校对学校的一些交流的活动的时候呢，政府呢都会带一些艺术家的作品，然后出去做交流。那这里面呢，我这个也曾经能够看到《艺坛》杂志啊，在那个早期有很多，我这本论文里面有很多的资料都来自于《艺坛》杂志。那《艺坛》杂志有很多的讯息，那我那时候也看到过苏东南老师，对，他也是在那个时期哈，有很多国际需要交流的时候，也是拿画啊一起出来参展啊，或者是哈赠送啊交换的，对，那。好，那就是因为这个样子呢，
就是我父亲就是有很多的话呢，哈，就是透过姚爷爷呢，哈，这样子就是带动出去。那有一次在飞机上，何浩天馆长他就突然提到一个，何浩天馆长是国立历史博物馆的前馆长，那他就提到说，哎，刚好66年9月有一个档期是空的，好像只有一个礼拜还是两个礼拜，我忘记了，好像只有一个礼拜。他说那个档期是空的，那可不可以让我就是让我父亲来展览？好，那于是呢，就是敲定下这个档期哈。那在开展之前呢，我那个姚爷爷呢就很慎重的呢就介绍了胡爷爷给我父亲他们两个认识。那我父亲呢跟那个胡爷爷这样子的聊天当中呢，才知道说，哦，原来他们在民国44年的时候就已经是因为军中函授学校的精神关系呢，其实就已经是另外一种师徒关系了。对，那胡爷爷呢，就是在那次的我父亲第一次的个展当中呢，非常的就是帮忙，大力的帮忙。开幕的第一天呢，非常多的人来，那是胡爷爷呢，就等于是当招待啊，招待这些贵宾，然后是一一的去，就是去介绍等等。那因此这个胡爷爷就在民国66年之后呢，就跟我父亲的这个互动呢非常非常的密切，啊，也帮助我父亲非常非常多，也非常喜爱我父亲。他甚至到后面呢，那个黎明文化事业的画班也交给我父亲去上课，这样子啊。对，所以我觉得就是其实就是透过这个，我觉得李阿姨非常非常的，我觉得非常非常敬佩她，对，真的非常非常敬佩她。因为我今天这样子看，再重新的看我这本书，我自己的书也很久没碰它了，再重新的看过来，我发现哦，真的是每一个大师、每个老师都是承先启后的，在时代上面都非常的有意义的，包括胡爷爷，他的画风对我父亲也有一定的影响，然后这个甚至刚刚胡放社长说，就是再传弟子，其实也算是啦。我国中的时候读美术班，就拿着我父亲书架上面的一本胡克明水墨百花图册，那时候国中的时候就跟着画那一本黑白的嘛。黑白，我们那时候国中就是画黑白的那个水墨画的练习，这样子的。那所以我觉得非常非常的感念那个这些大师们，尤其是胡克明胡爷爷，非常好，谢谢。谢谢慧茹。刚才听杜慧茹啊，慧茹她在讲到她的父亲啊，杜登颖，还有她自己学画的过程啊，就是照着老师的画稿，胡老师的画稿来临摹啊，养成了这样子的超人的记忆，这就可以知道我们这次在做这样的画谱啊，把胡克明刻图画稿以及胡克明水墨百花图集再版。这样出版这个书，它的价值、它的意义就可以凸显出来啊。这样的书啊，其实可以让现在的年轻学子没有赶上当年跟胡老师学画的人，他还有机会啊，透过画谱来学习，也有机会变成像杜慧茹、像杜登颖，甚至像苏逢来老师这样子卓越的画家。那刚才啊，我中午的时候我去开车接这个苏逢来老师来此地啊，那在车上来跟老师聊天，那老师跟我聊到一句话，他说：“哎呀，想当年
我跟那些老师们相处啊，真是情同父子啊，甚至比父子的关系还要更亲密。啊、老师这样跟我讲，他说他讲到是当年他跟胡克明老师学花卉，跟傅娟夫老师学这个山水，还有王壮伟老师学这个书法。啊，我说哇，老师您真是有福气。他说对，他那个年代的人就是有这个福气，可以当面跟着一代大师学画，啊，那名师出高徒，以至于他有今天有这样苏老师这样的成就。那其实我们中国人讲啊，讲这个传宗接代，讲薪火相传，其实是有两种啊，一种就是传血脉，一种是传道脉。血脉是由子女来传承，啊，道脉就是靠学生来传，啊，那这个每一个艺术家他们的学问，他们的这个道义啊，都是靠着最得意的门生能够一代一代的这样传演下来的，啊，我记得前年我在拍摄胡克明老师的纪录片。那胡老师已经不在了，我要怎么拍他作画呢？啊，当时我就是去访问苏凤兰老师，请苏老师代表胡老师来作画。那我拍苏老师的手和他的笔，啊，你看他这样作画，哎，画出来的东西好像是胡老师在画画一样。啊，我们中国文化就是这样子，一代一代靠着笔这样传下来的。那个笔就好像是一个长途接力赛的那个接力棒一样，一笔一笔，一棒一棒这样传下来。待会我们特别请苏老师来做这场演讲。啊，他临时决定说，哎，我不要只有讲，我也来画。啊，这更难能可贵。各位待会看老师，在绘画的时候，你注意到老师挥毫的那只手，你就可以想。那就是胡老师的手，好，那我们现在就恭请苏老师来为我们做演讲。我们这个吴社长啊，还有李馆长，这是不是叫馆啊？对，哎。还有各位艺术的先进，各位理事，各位先生，大家午安，大家好。今天呢，很高兴呢，因为吴先生的邀约呢，啊，要我来参加这个聚会。因为提到说演讲，我说这个演讲我恐怕没有办法胜任啊。我认为演讲，一场好的演讲，那是不是随便聊聊就好了哦？一定要很有准备啊，在时间上啊都控制得很好哦。那我又一向呢记性也不好，即使我写的稿子到时候都忘掉了哦，所以不如说就好像当着一个座谈会这样还可以啦哦。那所以说演讲这两个字呢，好像包含的不但是讲话，也许有点表演性质的都还是也是一个演讲啊，这样就比较好交代。那所以今天呢，首先呢，我是对觉得呢，对这个我们李仲华女士的啊，她的这个。把不断的把胡老师的他的成就一直在啊让我们能够来看到，能够这样来流传，而且很实际的就在这里啊成立了这一个你现在叫做美术馆还是叫做纪念馆啊，哎，非常不容易。哎，我们多少画家他成立了一个纪念馆也好，一个美术馆也好，怎样呢？多半呢是没有办法照理想这
这样去运作，因为这个当中呢需要很多的人力与财力。那在我们目前台湾，真的我一直觉得很可惜啊，都没有办法这样一直这样撑下去。那他敢做有的这么一个开始就很不简单了。那他能够保存这么多胡老师的作品，这个是仅有的，在其他的手上我是没有看过。甚至于很惭愧，我手上都没有一张胡老师的画。在这一点呢，我觉得对他这个盛举就觉得非常的敬佩。那也可以说大家有这个福气，因为他这个想法才能够让我们看到这么多这个演奏。因为一般呢也许看到的都是印刷品，他这个都是全部都是演奏。再加上呢我们这个这个吴社长呢，他也是极力的这样来搭配来做这些先导的一些活动这些呢可以说使得我们这一个刚才的，就像他们两位两位真的太精彩了这个把这么多的历史这么有意义的那个能够在这里来在这个地方让我们听得到，实在真是非常也非常感谢那今天我因为也是作为老师的学生的一份子我不敢说有像他们刚才两位这样讲的这么精彩我只能说简单的把自己所看到所接触到的稍微来描述一下胡老师呢是我的这个真的恩师我在1951年进入国立艺专美术科，那个时候我们美术科还是第一届就是有这样的很有幸第一届要是我没有考取的话我不知道现在不知道做什么事因为又刚好学校呢成立美术科假如他在慢一年成立也是没机会这个还是人生啊有一些也是一个缘分吧那个时候进去的时候我们当然是经过也是要一关考试考试当中呢也是有要画国画可是那时候我画的是山水可以说我在进艺专以前我有学一点山水但是花卉从来没有学过所以胡老师是我山水这个花卉画的第一位老师我有一位花卉老师呢蒋青龙老师他是启蒙只是他曾经给我介绍我的山水画老师给我我真正没有机会跟他学过画这个是很可惜的但是启蒙呢人家说一日为师终身为父不要说一日就一句话都就是一生的事情了啦那确实蒋老师也是一位非常了不起的的老师那真正的画花卉是胡克明老师那也可以说我一生就是唯一的花卉的老师就是胡克明老师那这个时间呢像算起来已经超过半个世纪了那1951嘛现在已经超过六十一家子
那在当时啊，就如同刚刚那边两位所讲的，一开始就是，所以从最基本的开始画四君子，啊，那我们在那个时候虽然年纪小，我们第一次接触到的当然是每一句话，啊，每一笔都是我们这终身的一个典范了，啊，他在这个教化呢很有计划，啊，等于 一年级的时候要我们从四君子开始画，然后再画有彩色的，啊，那一年级的时候他给画稿，二年级的时候他就要我们自己创稿，创稿就是说不看画稿自己要画，到三年级的时候就完全我们要的自己画才行，他指导创作这样子，这很有计划。那也刚刚好那个时代啊，我们学生少，我们一个班上只有九个学生，国画组，我们那时候美术科有包括西画雕塑，虽然整班有45个人，国画只有九个。那这三个老师啊，还刚才讲到了，就我书法篆刻的老师王壮伟老师，他们就从我们一年级教到毕业。那这样的少的学生，但在老师心里面几乎熟到不行了哈，所以不只是功课，包括到家庭啊，他都了解得很清楚。那我们也那个时候也是常常找机会到老师家里去，哎，那所以这个感情之深呢，啊，虽然我毕业之后，可以说我每一年的这个农历的初一啊，就是这个农历年的元旦哦，不是国历哦，我一定是带着妻小去跟老师拜年。我先一路的从我家老家在淡水，我淡水的小学老师家里去，然后再到台北来，胡老师啊，傅老师，这个王老师，三都我都是固定了，所以元旦的话找不到我，因为我都是去看老师，哎，啊，一直可以说到他们这个成仙了哈，那所以啊，这个情，它不只是一个绘画的传承，以及老师的这个为人处事啊，都是我们所要学习的地方啊，哦。那在过去，当这些老师，当然像刚才我们这个馆长讲的啊，哦，哎，那这个什么都要学的哦，什么的都等于都教，意思就是说，像这样的一种师生之情，说真的，在现在的社会就很难办到了哦。那至于这个画画，在以前我们所谓有画科啊，从古时以来有分人物啊、山水啊、花卉这样子的一个画科。那现在呢，学校也都没办法说把这个分得很细了啊，有一些科目只能说，哎，像我们学校排课这个名称叫做水墨基础，哎，水墨基础就不一定是画山水花卉什么东西啦，哦，不像以前分很细啊，甚至于说这个展览会我们所看到的，哎，它也是分得很细，比赛啊，看是这个画是什么，就是出现的这作品都是那样的一个面貌，但是现在的画有时候哈 啊就很难。我不久以前呢去评审，一个是国父纪念馆办的，一个叫做国父纪念馆办的叫做
叫做中山，中山文艺创作奖啊，它不是中山文艺奖，它是国父纪念馆办的。那这个展览呢，去评审，我是评审这个是水墨画类的。那当时一起去，还有一个黄才松老师啊。评审完了以后，他就说啊，摇摇头，都没有看到水墨画。大部分都是胶彩画了哦，或许是说，已经是现在有时候很难讲它叫什么画了哦。那没办法啊，你还是要给他讲啊。所以即使得第一奖的，都到第三都没有一张水墨画。那这个就是说，我们现在是很多就是让学生呢、啊、自由发挥嘛。都自由发挥，啊、哦，再得这样下去的话是好与不好哈，很难讲啊、哦。毕竟呢，我在想说，个人呢、啊，就取自己所需要的，你自己去追寻啊、哦，你想要的，只好这样子。我们是有时候上课，我就顺着学生的他的喜好他的专长去发展，我们不能再去要求学生你一定要怎么来画画哈，是这样子。而且现在水墨画，说实在话，现在啊已经好像有被怎么样？这个现象啊，讲起来真的是不是那么那么乐观。啊，但是毕竟呢，我们喜欢的还是大有人在，所以反而是在社会上的一些个人的画室也好，这个什么机关组成的一个画班也好，哎，在这一方面呢，大力在提倡，还好有这一方面的一个平衡呢，哈，啊，所以。我个人呢，除了在学校虽然教这么久，校外的一些所谓社教活动呢，我常常也都会参与。我觉得这个社教活动就是非常重要。你像现在国父纪念馆，他为了办这种社教活动，他开班，你知道国父纪念馆有多少学生在那边学习吗？但不一定是学画画了，也有。音乐方面的，他们学生人数好像有2000多人了，啊，几乎就是比起一个艺术学校还高的哦，这样的。那中正纪念堂那边也有哈，所以整个这个社会加起来的这样的一个数量呢，也相当可观哦。那我们觉得呢，这个都是。所以一种力量啊，我们也是希望说大家能够，哦，差不多这个学校之外哈，能够去参与去提倡啊，因为必然呢，这个精神生活在现在的社会是非常需要的啊。刚才。我们社长说，我在那个国际纪念馆办的这个展览，时间蛮长了，有3个月。那我再常常过去，那好多观众都不认识的，可是他们既然呢，不是来一次两次，来好多次。我碰到一位，我最感动的是，他第一次来。他不是在看画，他在看一些篆刻的东西。我在想说，哎，哇，这个人会看这个东西，这很少哎。我就问他说，他是做什么？他是一个木匠。一个木匠他会喜欢，我说，哎，不错了，木匠。以前齐白石也是木匠出身啊。他就跟他聊啊聊聊，他可以说从零开始，聊到他展览会看完要出去，哎，我就觉得。他好像
几个小时，一个两个小时内，好像进步很多啊。嗯，后来再一次看到说他已经来第四次了，到最后我展览结束那一天，他看他又来，他说他来第九次。你看这个，我一直都还不晓得他的名字啊。哦，一个不认识的人他会这样来，这个完全出自于内心，哦，所以这一点的话，我真的体会到说，有时候说艺术可以疗愈啊，哦，真的有很多人觉得说，哎，我看的展览啊好舒服，怎样怎样，哦，啊，这个就是有一种疗愈。这个社会呢，很缺少这种疗愈的这样的一个媒介啊，但不一定是你看画，你听音乐也好，哦，这个都是可以让人家疗愈，哦，所以一个健康不完全靠医生啊，有时候靠这个艺术品哦，真的也可以得到啊。所以大家有很多都是画画的，我想大家都是在这一方面呢，对社会是有一定的贡献啊。也在这里也为大家觉得感到安慰哈。那胡老师他的这个生平，实际上啊，很多书本都有，我想我就不再花太多时间那些赘述哈。真正的实大概这个绘画的这个实际的一个情形呢，我们长歌呢有做了一些也可以说一些什么投影片嘿，哦，我想就是说我这些我不知道它内容有一共有几张啊，有三十多张，有三十多张，哦，那我想呢，也许有些是比较劣势性的，就不重复再讲哈。那我们看到的，就以我的观点啊，来跟大家分享啊。同时，这个当中呢，或许哪一位有什么看法，我们也欢迎啊提出来啊。他这一张画看起来，他是画一个美人蕉啊哈。那美人蕉，当然他这个什么叶子都是蛮大的。我们通常画画画什么画荷花，叶子很大，哦，那大部分都是叶子都不会那么大啊。这个美人蕉的叶子也是属于比较大的，啊，我想他是会选择这个用墨色来表现。这个颜色，在胡老师来讲，他用墨是非常了不起的哈，哦。我们画水墨画花卉的，恐怕在用墨来讲，哦，这是第一把哈，哦。那它这里边呢，简单的是一个墨色来画叶子，画了几片叶子，色彩层次非常丰富，啊，可是呢也非常的集中在这右边这个，哦，这一片就是它整张画叶子的一个焦点。啊，哦，那这个焦点里面呢，浓淡中间色都很富有，啊，其他的话它就整个淡，所以我们看一幅画，整个目光呢就可以集中在这一个地方，一个所谓用说一个 point 哈，哦，就在这个地方，啊，当然在花来讲，它这个颜色呢反而是比较淡。也许一般人都会想，我是要画美人蕉，我是要强调画花。可是这个很显然的，它是在强调叶子，啊，所以画不见得是啊，都是集中在花。有时候，哎，它在叶子这一方面，啊，各位刚刚像看了有，假如有什么想法都提出来哈。嗨，我们曹小姐哈。前面那件作品很明显没有完全完成。假设你要来完成的话，从丝书画印来讲，整个要平衡。他只是没有提款而已啊，
它有用印呐、啊。对，它印，可它应用在这边、欸，就是从诗书画印整个平衡来讲，假设你来处理，你会怎么？我觉得它单的印放在那边还是不错的啊，哈，我们在一幅画里这边的题款，位置呢，常常画画的，我就说学生他们就会觉得不晓得要题在哪里好哦。其实题款是画画整个构图的一部分。其实我觉得那个位置的非常非常的重要，不是说哪里有空就把它补进去哦。而应该是甚至于在作画以前都先想到我这款准备提在哪里啊、哦、那有时候为什么会没提款，当然原因很多啦，包括也许他觉得我已经找不到适当的地方来写了，你一写的话反而破坏整个构图啊、哦、那他现在这幅画这个没有提款，假如说要提款，当然我觉得什么位置也许会比较好，是在右边哦，这一边哦，而并不是左边哦。你现在左边空的位置很多，但是那边是需要空的。为什么？一个画面的虚实哦，你实的集中在这边，那边是虚的。你只要是把左边的那一补变成这个虚实就没有那么明显了哈，啊，像这张也是一样没有提款啊，这个是那个海棠花哈，那它也重点也都在这个叶子，海棠的叶子也是属于比较大的啊，那这个还有一点呢，就是说，它也许哈，它这个是画稿，哦，画稿有时候就觉得说。我不准备拿出去展览哈，不是算一个完整的画，那所以就没有提款，但没有提款，最起码总要盖一个章啊，不然不晓得这个是谁的画，哦啊，所以他这个上面呢，他有他的名字哦，胡克敏画稿哦，有的是用他的堂号哦，这个都可以。哦，这些是不是都是画稿啊？都没有提款，哦，都是画稿哈、哦。那常人呢就觉得说画稿好像画稿就是没有价值的错误了哈、哦。当然呢，这看每个人怎么在处理画稿。以我个人来讲，我觉得我的画稿跟我展览的作品是一样的，哦。啊，只是说我在画稿里边，当然我是经过挑选，哦，有的不够满意，我就不当这展览的作品，甚至于根本就不拿出门了。所谓不拿出门，就是说我通常我画要拿出门，我有提款，哦啊，我认为我觉得还满意的，我才提款；不满意我就不提款。是这样，那有一些，哦，这个画稿其实真的是都是很好的作品，哦，啊，这个都没有提款，是因为画稿了哈、哦，哎，啊，左边呢是有画了芙蓉花，加上一个垂柳，哦，那个花的颜色以外，也差不多都是墨色。叶子虽然也许有一点点彩色，但是几乎都接近墨色。啊，我们在看这幅画也是一样，精神可以很集中的投射在这个画的画这个地方主题哈。啊，右边这个叫做什么花？啊，这个名称我又忘叫怎么讲哈。这个花很美啊。它这个花瓣之外有一些线条很长哈，哎，啊，这一张是石榴哈，那石榴，现在我们实际上也常见了，
这个我们画水墨画很多题材都有很多它的象征意义啊、向来都是以讨吉祥的这样来看待啊、就是石榴是什么里面很多籽，所以多子多孙啊，哎，这样象征的意义。那像三颗石榴，有一颗是成熟的裂开的啊，另外没有成熟的一大一小啊，这个就是在结构上一种对比的一种啊排列哈。那、甚至于它还有一些花啊。啊，这个是左边的是紫藤啊，右边的是朱藤啊，因为我们常看到的都是紫藤，很少看到这种朱红色的，这个叫朱藤啊。当然还有银藤，银藤就是白色的。那这种朱色我看过哦，这个真的是太少。我有以前我出国的时候我就看过哦。那当然我们画画不一定是像在画标本一样照的实物一一的照原本的形状或色彩搬入画面，只要加上自己的主观的意识都可以把它改变，甚至也就是说给它美化。那所以这就无所谓说哎、这个颜色对不对，不是对不对，这不是是非题啦，这个完全画到一个程度以后就是以主观的意识来表现的，不是说啊他不知道这个，我觉得认为不是这么一回事。就像挂在墙上这一张是紫藤，那这个紫藤的颜色比较偏蓝，他在画的时候以花青的颜色为多。那第二点呢，是因为时间比较久了，它颜色有时候彩度也会减退，所以那一张看起来就没有那么鲜艳。可是没有鲜艳又有没鲜艳的美，我们从这所有的画来看，因为时间也都有几十年了嘛，所以颜色多少都会受到光线也好或者时间的影响，它的彩度就会减退。但减退反而觉得什么很高雅哦，你们会不会觉得哦，像这一幅啊、这个牡丹的叶子这么多，而且呢，它是一种墨绿色，啊，墨绿色几乎那个彩度退到剩下墨色，可是呢，非常雅哦。这个是新的话，反而有时候办不到哦，并不是说哎，退了颜色就不好了哦。这种。雅，刚才那边两位也讲到雅俗的事情哈。现在我在学校上课啊，学生画画有时候真的就谈不到雅哦。那你跟他说雅，恐怕他也没有概念什么叫做雅，对不对哈？哎。啊，什么叫做雅？哎呀，我想了一个形容，也许大家比较容易接受。我们在形容一个人，说气质很好，有的人气质很好，气质好，这就不是漂亮不漂亮，对不对？是一种内在美，哦，哎，我说所以雅，形容画的雅，就像人的内在美一样，哦，那种内在美，它。就是让你哈百看不厌，哎，你，我说人呐、这个初次认识，你看到的是表象，就是哎漂亮不漂亮，啊，时间处久了以后，你会忘掉它漂亮不漂亮，而你所感觉到漂亮不漂亮是完全内在的问题。假如内在不够好，那个表面的漂亮就褪色了。啊，假如内在好，你就会觉得它很美啊，那怎么美？说不出来了，就是一个感觉的事情，
啊，所以我们看艺术品，我想说用这样来比喻，呵呵，哎，那我们再看这个牡丹花，似乎色是就是纯墨色，不用彩色哦。那这种当然在画，恐怕一个原则就是说，你假如叶子也是墨色，花瓣也是墨色，这样的话比较不容易很直接的看得出它的区别。那他说必须要把整个色调做一个主观的处理。这花有很强烈的浓淡，叶子就没有，哦，叶子通通用中间色以下，哦，没有很浓的颜色，哦，当然也可以反过来，我叶子用很浓的颜色，那花就用浅色，浅色到太浅没办法用勾勒的，哦，用白描的，哦，这也是一个办法，哦，啊，这两张牡丹，哦，这个你看左边的是墨色，右边这个花本身是用紫色，而且这个紫色还是蛮鲜艳的，那所以它的叶子就有浓淡的，墨色就有浓淡的，哦，啊，假如像那边的话叶子就不能够用这样的一个浓淡来处理，哦，这是我的看法，哦，因为是不是真的胡老师的本意我就不知道，哦，在我们是以一般画画的这种处理的，哎，看法，哦，跟处理大概是这样，哦，这个也是提供大家来分享的，哦，那它这个紫色我刚才讲，哦，那个紫色有的带比较红一点的，有的带蓝一点的，哦啊，这个颜料，哦，都是可以经过调啊，你再怎么去调，你哪一种颜色摆多一点它就偏到那个颜色去，哦啊，其实不是一定要用哪一个颜色才对，哦，没有对错啊，有时候用比较偏蓝的，有的偏红的，哦，哎，啊，这个是紫藤的主要，它在表现是在花，所以它叶子跟藤就很淡淡的、简单的交代而已，哦，这两张的，特别是一种长条形的结构啊，它画的是那个左边的是牵牛花，哦，那啊，牵牛对了，哦，哎啊，牵牛花的颜色跟形状很多啊，哦，叶子也都不一样啊，哦，叶子有的是心形的，有的是开成五类的啊，也有三角形的哦，花颜色也是很多哦。那右边的是凌霄啊，哦，那这个凌霄，当然这个颜色我想是有褪了哈，哦，那现在看起来颜色比较淡了，哦，应该在当时是有深一些啊，哦。那左边这一张是杜鹃花哈，哦，右边是玫瑰哈，哦，啊，都是配的竹子哈，哦。那这个杜鹃花也是一样，很多颜色的，啊，白的、红的、紫的哈，哦，这个各种都有哈，哦。嗯，现在杜鹃花盛开的时候，其实它花不但是画画来讲呢很美，插花也是很好一个花材。啊，只可惜是用它的名字说杜鹃，人家就往坏的地方想哈，哦，啊，其实这很冤枉啦，它本身没有那个意思啊，哎，我们很多那种感想都是人自己想出来的哈，啊，这个是前面是水仙，后面是那个天不是天竺哦，这个不是天竺哦。不是蓝天呢，嗯，这个应该他画的不是蓝天哦，嗯，
左边它的这是海棠配的桂花啊，桂花现在是正开啊。那第二张的话是上面是桃花，底下这个叫做什么白？一簪是吧？再过来这一张呢？哦，这一张就很特别呢，上面那个紫色的这么点，哦，真是就不知道它是这个是什么花了，哦。啊、最右边呢，下面是鸢尾、啊、上面是配的是木棉、啊、这个我们画花有，以前我们是讲究这个季节、啊、要配合这个季节、啊。假如说不同的季节摆在一起，也许有人就觉得说啊，那你怎么这样配？但是这个季节也不完全正确。因为花开是受到光跟温度的影响，啊，那这个整个世界这么大，哦，北方跟南方，它那种温差那么大，哈，也就不可能说，什么花什么时候开，那个时候指的以它那个当地来讲，哦，啊，假如不同的地方，你说那个，那刚刚那个鸢尾花，现在刚好正台湾来讲现在正开，可是它配的是木棉哈，木棉有了，现在木棉我们现在也在开了哈，所以这个当然是个季节，但现在一些画画的论调啊，尤其西洋画讲的已经打破这个季节了。啊，什么配什么都可以啦，嘿嘿，好，这一张是一个石头上面配的玫瑰吧，哈、哦，玫瑰，这个是岁朝清供的东西了，哈、这个牡丹后面有竹子啊，就所谓岁岁平安嘛，哈，就是这样，这个富贵平安的、啊、哈。其实我的经验，牡丹花插在花瓶里面，不能维持太久，紫田也不行，最好的就是我刚杜鹃花，哦，你可以插好久啊。哦啊，那这张也是一个纯粹蔬菜哈、哦，它上面画了白菜、茄子、菱角跟这个萝卜哈、哦，啊，像他画这个白菜，就是那一堆很浓的墨，在整张你看他这个看多有精神啊、哦，哎，啊，他不是说哎。那么多叶子都是那么浓，那就是那么最浓，啊，其他就淡的到中间色，哦，那这梗子又淡的，根再用浓的，哎，所以这个用墨的这个下笔之前的思考哦，很重要了，哦，那这个白荷哈，还有柿子、灵芝，那个要叫什么？忘年轻啊，左边的这个是画的是丝瓜，小黄瓜了哈，因为小黄瓜跟丝瓜好像姐妹品了哈，它就是丝瓜它当硕长哈，那丝瓜长的时候，它可能在形体上呢有很多的变化，有的直，有的弯曲，所以非常。入画的一种题材，哦，那这个当然它这个花是黄花，跟丝瓜一样是黄花了哈，那右边呢，这个就是主要是硕桃跟那佛手哈，我们硕桃看到这边这一幅哦好大哦大硕，这个送给人家。祝福人家生日最好的大寿哦，
在以前我们觉得真的看不到这个桃子那么大的，哎，现在有哦，真的可以看到。当然说那么大恐怕是有点夸张了哦，那没有关系，艺术本来很多时候就是要夸张，哎啊，这个往往就是说你看到菜市上卖的有，长在树上的不见得你看到过哦啊，所以我们就要到处多看，多看的话，你对大自然呢就可以深入了解。当你要画的时候，胆量就大了，哦，要不然的话，你说没有看过，哎，有很多人画画那什么东西没有看过，我觉得那个不要画了。没有看过，怎么能够得到他的精神，对不对？你只能这一勾出一个形象而已，那没有意义了。所以要看实物，哦，我就觉得我自己哦，我很庆幸，因为我在农家出生的，所以我对植物，说真的很多不是只有看到地面上的土里面是怎样我都知道，因为我都自己种过很多，我画的花我几乎都自己都有种，哎啊这种东西哈，哦，你多去接触。你跟大自然生活这样的一个关系的话，才能建立感情哈，哦，水仙花这个是我们过农历年这个时候有了，但时间都很短哈，哦，所以这个我就没有办法种，我就是买现成的来看，种在花盆里面了哈，哦，哎。梅花现在很容易看到了哈，画花卉的人哦，有时候对荷花也会觉得比较怕怕的哈，因为荷叶那么大怎么画，哦，那个张大千他画大荷花也很有名的哦，那个大笔一刷，那胡老师他的方法，他笔画可以说用滚的哈，他从你看一张画的颜色就知道他下笔从哪里开始，墨色浓的地方就是第一笔哦，啊，所以他是从边缘上这样画过来，但是你就要能够控制到他的这个浓淡。啊，使得它的这个叶子的一个转折，因为那么大的面积不能平啊，一定要有这个转折面积的这个所谓正面、背面、侧面啊，这种都要去兼顾到哦。啊，你看这个一下，重墨就在右下角这一边，哦，所以它这个。很不简单，你们大概也是一样，看到的叶子就没看到莲藕，看到莲藕就看不到叶子，因为那莲藕是在土里面的，啊，哎，啊，这是墨梅哈，哎，梅竹。它这个竹子呢，有很多都是用双钩的啊，在染那个石粒啊。啊，这个是牵牛花，啊，配一只天牛，这就是鸢尾哈，啊，鸢尾配蝴蝶啦啊，鸢尾现在也是盛开，啊，要看就是把握。这个当下，嗯，它这个烟尾，我觉得很入画，你即使拿来插在花瓶里面也很美哈，哦，哎，啊，这个是，金算是金针花的一种哦。我们金针花有主要两种，一种是食用的，一种是欣赏用的，
哦，欣赏用的那个不能吃哦，哦，那种欣赏用的花品种太多了，那个都恐怕几千种都有，哦，那也就蛮入化的。以前台东有一个改良场，哇，种的非常多哦。这个红叶配八哥啦哈，其实胡老师他画鸟哈，他画的并不多啊。以前他在教我们的时候，也没有教我们画鸟，所以我不会画鸟。他就讲啊，以前吴昌硕也没有画鸟啊。所以他说，意思就是说，画花不一定要有鸟才行啊，哦，哎呀，这样，我觉得这个他没想到这句话影响我们后面的太深了哈，哦，啊，我最佩服的就是他令尊的啊那个杜老师，哦，画鸟就是第一的，哎，啊，你说他跟胡老师学，我看他那画鸟绝对不是跟胡老师学的，哦，他自己去摸索，当然他学习有很多间接学习啊，他也许跟以前的画鸟的画家学，有时候也是从画册啊什么去学哈，哦，大概也是这样。但不管怎样，哦，他这个鸟类画得非常好啊。哦啊，这个螃蟹，哎，胡老师画，哎，螃蟹很难呢，哦，因为这个叫做毛蟹哈，哦，毛蟹是我们其实台湾这个农村很多啊，哦，现在也很贵的，比那个大闸蟹还要贵哦，哎，可是这个还是少吃哈，哦，因为那个大腿的绒毛很多。那个什么，蟹蛀虫啊，哦，那个你不小心在你的身体里面，哦，那就很麻烦了，哦，哎，啊，哎，鲢鱼啊，鲢有鱼啊，哈，哦，这个很厉害，你看这个头部哈，哦，大概三笔啊，这个笔数都看得到哈，哦，这个水印。这个第一笔、第二笔、第三笔，这个后面呢就一笔而已，哦，哎，一笔就把这个哈龙胆这样出来，这个鲢鱼要画到哈，哦，鱼啊，有的它的那个皮啊是这样非常黏、非常滑的，像鲢鱼跟鳗一样，你抓不到的，一下子就滑走了，哎。你看他画的这个就是那个感觉啊，哦，所以我们刚刚在讲说画花什么，不只是在画形，画它的颜色，更重要的是把它的性质、它的那些精神的一面啊，能够表现出来，那才厉害哦。像这个是非常不容易的哈，哦，哎。哎，啊，这个是什么鱼啊？这个是鱼跳龙门，哎，嗯，是啊，他这鱼也是画得很好哦，哎，他很多都是象征性的哈，他的这个叫做松鼠了哈，松鼠是比较常见的，但常见但是。他不会呆呆的让你看啊，很机警的哦，哎，啊，这个老鼠现在也更不容易看到哦，哎呀，现在猫说捉老鼠哦，已经反过来，有时候猫怕老鼠。啊，哦，那个刚刚我们谢谢他提供的这些照片啊，大家共享哈，哦。啊，各位
有什么要提出来大家来研讨的有没有？啊？差不多示范。跳到四万了不是啊，我是觉得不要我一个人来讲话嘛，大家哎有什么想法可以提出来，或者是我刚刚哪里讲的不对的也提出来。教授，我想请问啊，我们画的学的时候是先从彩墨开始，还是水墨开始的比较？当然是由墨色开始啊，用最单纯的，就像说画西画为什么画石膏像啊，都是用单色。你单色你能够把明暗都建成能够控制的，再加上彩色，不然一开始就彩色以后就乱掉了，哦，而且不要急啊。有的人一开始就哦，我要学牡丹花，哎呦那个，那不要急啊，画画不是三天两天的事，一辈子的事，啊，一辈子的事啊，哎呀，我是。哎，哦，好，那我不晓得，刚刚同学要问我说要画什么，我不晓得要画什么。嗯，哎，有多少时间呢？现在已经3:40了。啊，哎，对，哎，可以，也许画半个小时。半个小时哦，哦。我是葡萄。啊，那来不及，那个半个小时哦。你们有画画的人自己都知道，半个小时能够画多少东西，哦。我前不一阵在学校做一个跨领域的演出，要我10分钟画一张画，哦，真的是，那只好我就是画荷叶比较快，好吧，那。嗯，你说半个小时哦？老师，老师，我们可以有什么选择？还是画40分钟可以，就比较多选择。啊。45分钟可以画。哦。啊，尽量画快一点啦，哈，我是不敢说。嗯。要不然还是画紫藤好了。画紫藤好。好。因为很多人喜欢画，而且很多地方都可以看到紫藤。哦。嗯。这个摆着我画小一点的哈，啊，什么呀？本来这个紫色的花，我们红条蓝它就是紫色，但是这个紫色可能
会比较暗，所以就我都会调水彩的紫色。
我这个纸好像不太吸水，因为这个纸比较久了。
那诸位有什么问题可以提出来哈？
啊。那个，哎，你那个，你那个哦，有投影啊，看得到。各位，因为时间的限制哈，就是这样匆匆画了，可以说我今天画的实在不满意啦。为什么呢？我真的要怪纸了啊！我刚今天要出来，就我要找一个适当的纸，找了老半天都找不到，结果真的拿出来这个纸怎么样呢？醒不出韵味来，哦，那个纸大概太老了，又太干了，哦，就不太吸水，哦，那这个画这个东西啊，就是要表现出韵味才好，就是这个纸张很有关系，哦，所以画不好也就要怪罪纸了，哦，啊，抱歉，哎。这样看哈，哦，哎，哇，嗯，各位朋友，在苏老师画完这张画之后呢，我们今天这个活动也差不多到尾声了。好像现在这样的画面真的非常感人，啊，看老师专注的画画，大家专注的在观赏。拍照、录影，啊，非常动人的画面。好了吧，哦，好，谢谢，谢谢，谢谢。哎，刚才那个老师演讲啊，虽然讲到很感慨的说，现在水墨画在市委中啊，可是实际上我们看到老师仍然能够画这么好，大家仍然这么喜爱，啊，我们觉得啊，这个还是充满了希望。那这个是什么纸？这个纸哈，好像不是这老纸啊，啊，但是应该是净皮啦，净皮的展览，很奇怪，这个你看有洒金，同时在长庚艺术，哦，就在隔壁巷的长庚艺术，啊，很久，这个纸最少30年以上，哇，不晓得，还好啦，效果还不错。啊，不好，不够，不够好。就算不好，我们觉得 OK。精彩，现场还好。嗯，谢谢大家。那个韵味显不出来啊。对了，还是可以看得出来。因为刚刚颜料。哦，可以。我用的东西都是公开的。你要了解。对呀，啊，你那个号都有号码，可以把号码都记下来。因为这个难得留下这个历史镜头，请大家再坐下来好吗？谢谢。请大家再坐下来，我们拍一张照。主要这几个颜色啊，嗯，在哪里？这里就可以了啦。哎呀！啊，靠就坐，靠几？哎，鲍勃，你也坐，没关系，没可以，坐。好，来靠这里哦。好，把这画转过来。老师画的棒。哪里？哎呀，今天真的很失常。献丑。嗯，这个是前景。好，来看这里哦。
好，来，大家，我们笑一个，比一个手势，好不好？耶，赞，大家都可以来笑一个，开心点，耶！OK， 谢谢。好，谢谢。大家也不要比手势。这个，你文信跟你令尊问候一下，我好久真的没看到他啊。他现在在医院来。这样啊。对，没关系。